相见而不能见，闭上眼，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。相遇到的那一天，色彩如此鲜艳且温暖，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，你的温度让我勇敢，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，且柔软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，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Falling in love， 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Falling in love， 两颗心好勇敢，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Falling in love。闪退甘敏红，斯塔福4维面霜，邀您收看在暴雪时分。没有，这样应该就是没问题了吧？高兴吗？我看你知道没有，你也挺高兴。当然。我刚才想到我22岁的时候了，找到了不错的工作，但还是想再努力吧，多读点书。如果那时候的我就停下脚步，也就不会有现在的林雅了。走过的路，看过的世界，所接触的人，都会完全不一样。如果让我裹足不前，停留在22岁，那我绝对会不甘心。现在的你，比当初的我优秀，而且还可以更好。所以生孩子不生孩子，都可以以后再考虑。你这大道理，道。谁让我比你老呢？还行吧，看着挺嫩的。六哥，刚刚陈岩找你，想要找你商量压实会的事儿。啊，知道了。老被外人惦记自己家里的大白菜，这种感觉太不好了。你修了好几层篱笆，感觉还是不踏实。程岩是9球队的副队长，离不开的。用你说说。你干嘛？我看
干什么？干嘛呀？啊！阿妹，哎，嫂子脚怎么坏了？要不要我叫队医啊？不用，跟我闹脾气呢。哦，对了，你跟常言说一下，今天我要去见丈母娘，开会的话晚上等我回来吧。再喊上陈教练和王教练，还有玲玲。好。你可不行。哎。去哪儿？哎，你是不是喜欢攒这个呀？我看你在国外的公寓里也有一罐。这就是那一罐。啊？我以前喜欢，自己带着的时候。好像卖火柴的小女孩啊，打量许愿。嗯，差不多那个意思。好多呀，这个我见过。说吧，许个愿，想要什么，我满足你。说吧。想要今天顺利。放心吧，今天我会保护好你的。那可是我家，我的地盘。什么都可以，只要你父母可以认可我。等一下，我们得看点时间，别去晚了。我知道，见父母，我可不敢耽误。紧张吗？明知故问。哎呀，谁都拿不住的林逸阳，现在要登门被人围观打分了。还好，我最不怕的就是被人打分。裴叔。哎，小果，男朋友啊？哦，对。哦，对了，我妈应该还在局里开会呢，可能赶不上吃饭。现在家里只有外婆跟我爸，马上要开运动会了嘛，局里挺忙的。不过我妈特意说了，让你等她，一定要等她回来。好。走吧。我已经开始紧张了。放心，我会好好表现的。没事，那个，我爸这个人吧很好说话，而且他应该挺喜欢你的。不好说话，我也一定陪他聊得高兴。你出汗了？今天太热了。你给我，我帮你拿。要实在不行，扛起你就跑。
爸，我们回来了。回来了。哎，那个，看你手忙脚乱的这。介绍一下，这是林阳。叔叔好。哎，我是林一阳。啊，你就是小林呐。你好。哎，把拖鞋换上吧。哎。哦，这个。来，随意啊。哎。过来了。你怎么来了？今天真是凑巧了，我过来找姨父聊点北城的事儿，没想到东新城的负责人也过来了。叔叔，给您和吴老师带点东西。谢谢，你太客气了。来坐。来暖场呀？想多了。哼，嘴硬。越来越没大没小了。你们两个是过来陪坐呢，还是单独去聊啊？坐嘛。小林啊，哎，你老师经常提起你，和小果妈妈打电话的时候，我都在旁边。这人呐，生老病死，谁都逃不过去。看开一点啊。咱们今天说点家常话，高兴一点。对嘛？行啊，对了，小果有没有跟你说过，我以前也是运动员？说过你们一家子都是做体育的。对，那个时候啊，我也想为协会做些事情，和你一样，遭到了保守派的反对，最后还是没有经营下去。所以这一次，你能有这种魄力和执行力，坦白说，我是非常佩服的。但是东兴城和北城不一样啊，小东呢，从他爸爸这一块直接接手老北城，本身就是一个新式台球俱乐部，所以啊，用新的方法经营，也就顺理成章了。但是东兴城不一样，老人多，人事复杂，如果想要革新，得有个长远的规划。到目前为止，我这还算幸运，一切都挺顺利的。那就好。总之啊，以后你要是有什么想不明白的，没人商量，来找叔叔啊。毕竟我活的年岁比你长久，给你提点意见，出点主意还是可以的，是吧？有您这话，我真的安心多了。好，来，叔叔。哟，彤彤回来了。姐啊，这个是姐姐，这是妹妹。彤彤，一会儿下来吃饭啊。啊。你们总算认识了。外婆，轮到我老太太上场了。外婆好，我是林一阳。小林。妈，要不要坐啊？不坐了，就吃饭吧。你看饭菜早就准备好了，咱们一边吃一边聊。小林，请，来吃饭。来这边。你坐那吧，挨着我。妈，您坐。坐，大家坐。都坐。哎，彤彤呢？彤彤，吴桐，来啦。外婆，谢谢。给叔叔，谢谢。哥，这才叫人啊！你们刚才不是在聊天吗？没敢打扰你们。外婆，我先帮你盛饭啊。谢谢。你们不着急啊，慢慢吃，慢慢聊。小果他妈呗，再等会儿再回来。对，好，尝尝看，喜不喜欢？外婆，好，外婆，你们吃。小林啊，来，多吃一点啊。
谢谢叔叔。你们东兴城那些老教练，那都是宝藏啊，带出过许多的优秀运动员，是财富啊。这一点啊，和北城不一样。姨父，大家都是自己人，不用总夸东兴城。北城也有北城的优势啊，优胜劣汰。我们一直都是聘用最好的人。是你说的对，各有各的优势啊。爸，客人都坐下来半天还没吃饭呢，别聊工作了。是呀，客人来先吃饭，来，咱们举杯。好。欢迎小林。谢谢外婆。小林啊，我特别感谢你，在国外那些日子，你这么照顾小天。这孩子吧，就是太单纯，不像我们小东懂事儿，给你带来好大的麻烦。没有，应该的，外婆。我跟小东也是多年的朋友，就算没有果果，我也会照顾小天的。对，自小的交情。可从来没见过你应酬谁。她是我的妹夫。外婆，叔叔，我第一次来，还是先敬。哎，你坐。还是要正式敬你们二位一杯。外婆，叔叔。姨父，好，谢谢。那我有事先出去啊，小果妈妈很快就回来了。你们年轻人呢，自己聊。小玲，有时间常来家里坐。好，叔叔。行吧，那我先走了。拜拜。拜拜，叔叔。拜拜，姨父。拜拜。你妈来电话，接一下。刚吃晚饭。我先扶外婆上楼休息，你坐一会儿啊。快去。外婆，哎，你快别忙了，上去歇着吧。慢点。你以前是七中的，咱们见过。刚才在餐桌上听你名字就耳熟，严父的女朋友。分手之后就没有联系了。林阳，你帮我弄个果盘，快点，我妈一会儿快回来了。是你吗？都是家里人。过去你和小果不开心，大家都没有说什么。今天难得人家带男朋友来家里，你看看你从吃饭到现在，给过好脸色吗？我单位事情有点多，太累了。累了就上去休息，待客有待客之道。知道了。在暴雪时分，遇见心动的人，就像在午后喝到了好喝的草莓牛奶，遇见对的你，暴雪也会转晴。
蒙牛草莓牛奶，牛奶美味，营养对味，你也来一袋吧。加贝艾特羊奶粉，吸收好，营养更好，全球羊奶粉销量第1，加贝艾特邀您精彩继续。我姐没说什么吧？我一个大男人，你还怕我吃亏啊？我看她刚刚吃饭的时候不太高兴，怕为难你们。刚才聊了2句，发现以前还见过。不过只有一面之缘。他是我一个同学的朋友。7中。对。你上7中那会儿已经是全国冠军了吧？是的。那个时候我还受邀去你们学校做过汇报演讲呢。真假的？什么时候？在你上小学的时候。倚老卖老。妈。吴老师。小林，会开这么晚让你久等了。不会。好，到楼上聊吧。哦。小东啊，你也过来。小果，哎，你们一起到书房。好，马上。快。我来吧。啊，我。帮我拿个盘子。你干活真是比我利落多了。打工的时候什么都干过，你要是再给我点时间，我还能给你弄出造型来。你可真贤惠呀！走吧，别让你妈妈等太久。哎，等一下，在我们家呢，我爸听我妈的，尤其是我的事情，你懂吧？我妈这个人其实挺讲道理的，而且她不会当面给人下不来台。哦，如果一会儿她要是提过去的事情，你就听着，不要跟她争论。而且我哥说过，他因为你老师已经对你改观不少了。好，走吧。还有，我妈其实挺宠我的，而且最怕我撒娇了。一会儿我就看情况呗，如果情况不对，我就马上撒娇，你就不要说话，把所有的问题都抛给我，好吗？知道了。啊，等一下，也没有什么，反正还有我哥嘛，先上去。最后一句，等一会儿，不管我妈说什么，都不代表我。反正我这辈子是认定你了。进来吧。干什么？啊？让小莲坐我这边。
哦，这都是他切的，切的好吧？你看摆的多好看，是不是？知道小果为什么这么紧张吗？哦，我不紧张。好了，妈妈不会吃了它，让我们好好说2句话。你们说嘛，我吃水果。阿姨您说。上个月我们第1次见，你过来敬茶，那时我就看得出，小果特别想为你说话。所以坦白讲，我就在观察你。可以说，为了小果，你的每一场比赛和赛后采访我都看了，包括你老师到场那次。你在场上的鞠躬是我对你印象的一个转折。9球公开赛，我也看到了。看你哥干什么？打什么信号？没有，在您面前不敢打信号嘛。姨妈，没想到您也看了。对呀，不看的话，不知道你们这帮孩子这么怕我。你在场上的英文很出色，一个人没有家庭做后盾，留学会不会很辛苦？还好，总的来说，吃过的苦都值得。很了不起，没有家庭的支持，真的很了不起。小天回来之前，我对你的学业并不了解。他回来后陪外婆住了1星期，全天都在说你的学校、你的专业，我听了也很开心。妈，他真的特别用功。我们认识那会儿吧，1个星期也就见1、2天，对吧？全都是在忙学习。哦，哦，是说前年？好了，阿姨说完了。阿姨，感谢您愿意给我这个机会，一个愿意重新看我的机会。这是你第2次给我敬茶，上一杯没想喝，这一杯倒是喝得很开心。说完私事儿，我们聊点别的。我们聊点室内运动会的事儿，不算公事儿，随便聊聊。我妈就是3句话不离工作。姨妈，您是看我们2个负责人在这里，难得的机会，不说工作很吃亏吗？没大没小。这次室内运动会台球有以下几个项目：女子6红球斯诺克、8球、9球都是个人赛；男子斯诺克个人8球、9球，斯诺克团体，一共7个项目。我想听听你们的想法，报名想法。我就是9球嘛。除了9球，台协还想选你打6红球斯诺克。目前这个项目没有别的选手，想让你去。6红球斯诺克，虽然我从小跟我哥学台球，斯诺克没问题，但是这个，妈妈和你单聊。哦。除了斯诺克，我知道你几乎不参加别的项目，但这次运动会不一样，团体奖牌数量很重要。我明白，你让我报哪个我就报哪个。好，明天找你单聊。好。阿姨，我听您安排。斯诺克个人和团体是你的主项。对，我会报名。你在国外9球的成绩，大家有目共睹。没问题，9球我也报。
8球还有力气兼顾吗？只要能选上我，我全打。不是，这样消耗太大了吧？那万一到时候连主将都保不住怎么办呀？这要看小练自己的意思。您当面问他，肯定说没有问题啊。就算是能力再强，也不能用到油尽灯枯吧？我只是问问他能不能胜任，最后的名单还要等教练开会最后确定的。只要他想去，肯定能上名单呀。没有他不擅长的，只有他想不想打，对吧？小果对你信心很足啊。我没问题。行吧，但是一般像这种打多项的，到时候肯定会有某一项成绩不那么好，那你可不能怪他。当然不会，人家都答应了，你一直担心什么？我就是怕他旧伤复发。既然有实力，那就都上吧。您放心，我会尽力拿下所有名额的。但你还是先跟你们俱乐部的医生聊一下吧。知道了。姨妈，您最近都在忙运动会的事情吗？对，不光是忙台球，还有其他项目忙着在开会，忙着组建教练团队和国家队呢，但忙得开心。我是台球裁判员出身，这次台球能成为正式项目，很高兴。好了，阿姨还有一些公务，今天不便多聊，欢迎你常来。没问题，这段时间我先忙训练，等大赛之后，我再来拜访您和叔叔。提前恭喜你，中国台球队队长林逸阳。这是吴继明投票的结果，刚回来前得到的消息。你用行动和成绩征服了给你投票的所有人，大家都希望新任队长林逸阳能带领中国台球队走向更新、更辉煌的时代。加油！是说阿姨回来前，怎么还特意给我打电话叮嘱我留下来？没想到是为了这事儿。恭喜！谢了，金姐。没有，我太开心了，真的特别开心。你说我妈怎么那么能忍呀？忍到最后才讲。我也没有想到。走了。以前没想过，有一天能和你一起站在这里。谢谢哥，专门叫天天回来。天天这事儿，要谢他自己。你能搞定我弟弟，很有本事。不是你叫他回来的。我一跟天天说回来帮李一阳搞定家里人，他二话不说，没有耽误1分钟，收拾完行李就回来了。算他还有良心好。
你们俩去庆祝吧，我回北城了。走。带你去个地方。什么地方？去了你就知道了。到了。嗯？来了，等你半天了。你不会是买摩托车吧？等着啊，我把车给你推出来。嗯。送你个礼物。什么？摩托车？什么？没有东西啊！这不是我赫尔公寓的钥匙，这是你的钥匙串，有印象吗？有啊。你不会是？什么时候去，什么时候住？你把它买下来了？当时买的太着急了，全款不够，就贷款买的。不过等今年年底，差不多也就还清了。不是你买它干嘛呀？你又不过去住，这不是浪费钱吗？你回国那天，拉着行李箱下楼的时候，特别舍不得的回了洗衣房看一眼，还拍了照，记得吗？啊。结果照片拍糊了，你还让我回去再给你拍一次。那个时候我就决定，等毕了业发展好了，攒下了第一笔钱，就是要把那个公寓买下来，最好是同一间。要是不行的话，也要在同一栋楼里买一间。你怎么都不跟我说呀？送人礼物哪有提前说的呀？那我们下次回去做一个手续。这间房子就是你的了。你什么时候买的？在打第一场比赛的时候就开始攒钱了。你这个大傻子，你应该跟我讲的。你这样就不用贷款了，我有比赛的奖金，我们可以一起买呀。那还像什么话呀？那怎么不像话？这个人可真能造钱，哪有你这样的？要买房子也肯定先在这儿买，谁会买一个不常住的嘛？这里的？嗯。你是说婚房吗？不是，什么呀？谁说让你买婚房了？不是你这人怎么回事啊？刚登门就说要买婚房。那不是我买的话，也不可能让你买啊，那多不合适啊！我没有在跟你讨论婚房的事，不是，我没有在跟你讨论结婚的事情。哎呀，谁说要跟你结婚了？不跟我结婚了？为什么？因为要跟别人吗？不是你这。哎呀，按你的要求啊，都整好了。试一下。It takes forever just to find a love
怎么样？好看吗？快说好看！好看，好看。你好可爱呀！把我扣上。这么大也这样吗？啊！我说我刚刚不是那个意思啊！啊！我知道。林阳，谢谢你。和我不用说谢。It takes forever just to find the love, to live a life under the starlight. So would you say it back? 恭喜你，林队长。大家是期待。真想带你回去啊！不想放你上去。快了，等比赛结束就可以天天见了。异国恋，辛苦你了，谢谢你等我回来。浪费一个冬天，涂鸦属于我们的假期，去山上看云，去海边散步，追着日出日落，挥霍一段时光，留出属于人生的遗迹，在风里幻迷，在梦里回忆，对着玻璃呼气。我知道一切都会消散，像被海浪冲洗过的沙滩，清晰